起来，这个金夏这个海域现在的情势其实好像有别于以往的紧绷，特别是像这次，这应该算是头一遭，就是有这个大陆的海警强行登船。那会不会担心？就您来看，会不会担心这样子的状况有一天擦枪走？我觉得在以往，因为两岸的关系比较可能比较缓和，那中国大陆在基本上也在默承认有这个禁限制水域的默契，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彼此的公务船对于这个对方的船舶，在这个金门大吉小金附近，特别是观光船只常常出现的这种偏离的现象，都处于一种比较缓和的方式来处理，大概都是透过口头喊话的方式提醒他们已经偏离了既有的水道。那现在对中国大陆来讲，第一个他已经宣布了这个禁限制水域不存在，那这其实就表示说以往他尊重我们在禁限制水域执法权的默契就没有了，那在默契不存在的状况之下，他的执法就回归到他自己国内的法律，那他就认为金门周遭的所有的水域都是他的领海，他有充分的执法权。那当他不要这个小金线治水的默契之后，也代表是说，那他以后对金门周边的执法，他会回归到他的国内法律来执行，就比较没有这种缓和的空间，就比较没有为了顾及两岸的关系，有时候做比较这个宽松的一个处理。那特别是在国台办他们那17号的声明里面，他有要求我们要尽快的放人。放船。那昨天的状况，虽然我们的观光船是在禁限制水域之外，但是因为它偏离的比较既有的航道，已经是比较偏向厦门那一边，所以中国大陆呢就透过这个登检这个观光船的手段，一方面去表示是说它确实要对金厦水域进行常态化巡航。那执法就一切回归到他们国内的法律来处理，那同时也想透过这个行动呢，对我方来施压，我觉得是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就一方面要去凸显，以后他在金厦附近的水域，他的执法会回归，依照他自己的国内法律回归常态，就比较没有这种，缓和这个通融的空间。另外一方面，因为在我们还没有宣布要将人犯遣返的同时，他也透过这个行动呢，除了体现他对金门周边水域的执法权之外，管辖权之外，也想透过这个动作对我方来施压。所以也就是说，这个示警意味其实是很浓厚的。应该说，第一个他还是有一些宣示的效果，因为他的已经宣布了他要在金厦水域常态化执法，所以他一定要做一些动作。虽然说这个执法的水分解的区域在禁限制水域外，但是他一定要对他所谓的金厦水域常态化执法要先有一个具体的宣示性的动作，同时呢也是对我们来施压，对我们来施加压力，去支持他们要求我们尽快遣返这个两位还幸存的大陆籍人士的这样一个诉求。那像这个台湾这个像海委会早上他就有呼吁台船应该要用拒检的方式来拒绝那个大陆来的问题，比方说是不要停留，然后可以做转弯来突破他们这个登检避开这个登检。你觉得这个是一个好的方式吗？会不会突然？我觉得海委会当然是强调是说，他其实透过这个方式是强调说我方拥有管辖权，然后去再要去凸显说中国大陆执法单位的这样做法是不适当。但是我觉得对于这个被登检的我们的船只来讲，除非我们海巡的舰艇能够立刻介入去阻挡中国大陆的海警船执行相关的登检作业，否则的话，我觉得我们一般的民间船只恐怕比较不太敢做这样一个动作。第一个，因为他们是定期来往于金门、厦门之间的小三通的观光船。所以他们不是只有走这一趟，他们以后还是要到厦门去，所以他如果在这个时候他做一个逃避避检的动作，那以后他进入厦门的话，恐怕会遭到更大中共执法单位更大的动作。
另外一方面，我觉得我们海委会也必须要考虑一点，因为中国大陆的学者一直有在提到所谓的颈椎权的问题。所谓的颈椎权，就是当他在他的管辖海域，他觉得你这个船只可能有疑问，他要求你停船受检，而你拒绝停船受检要逃驶离的话，那他们其实依照国际法，他这个执法船是可以颈椎，是可以去颈椎这个拒绝接受登检的船只，甚至于他追的范围可以追出领海之外，这个其实是在国际法面赋予的一个颈椎权。所以我觉得海委会做这个呼吁的时候，他如果真的有台湾的船只在遭到中共检查的时候拒检，并且快速的向台湾或者向金门去行驶的话，说不定中共的执法单位就会利用这个事情为借口，借由行使颈椎权的方式，就直接进入金门的禁限制水域，甚至于就过海峡中线。所以，是不是就变成海峡中心就会消失？就是反而基本上，我觉得中国大陆现在就在找机会。他的军机、军舰现在已经过了中线了，但他的执法船，据了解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直接越过中线到中线以东来执法，也还没有直接越过金门的禁限制水域到禁限制水域去执法。那中国大陆显然在等，可能在等一个事件，在等一个机会。今天如果我们的船只拒检，并且朝金门驶驶，并且朝金门驶进去，或者是就朝越过海峡中线朝台湾方向前进的话，那中共的执法船说不定就会援引这个国际上所谓的颈椎权，就用颈椎权行使颈椎权的名义，就进入我们的金门的禁限制水域，甚至就进入海峡中线以东来执法。那这其实在国际在这个法律战上的话，中国大陆其实是如果他行使颈椎权，其实你不能说他于法无据。所以我觉得海委会或者我们的陆委会在做相关的提醒的时候，可能要考虑的更周延一点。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